这地上都是什么？垃圾湿巾，好像是湿巾。还有口罩子。好了，咱们去看看正题。哎，这是小神吧？灵仙庙啊，保弟子家平安。这个应该是个小神呐，看看另一个。这个怎么跟狗窝似的呢？啊，这个有点简陋啊，字儿都没写。看看最小的一个是什么？这个太简陋了，这里边什么都没有。贡品就是个矿泉水瓶子，这个有点拉了。哎，走吧走吧。哦，这边没有森林了，这是尽头了。哎呀，看这就是一望无际了，一望无际的平原了，这就是什么都没有，苞米地还有村庄，那边一片黑，很不错啊。那里有人。嗯。哦。这是2个人的墓。你看那刮，你看那碑前面有刮呀。哦。烈士纪念碑呀，但是咱们看看他写的是什么吧。这个地方还没建设。啊，这是看不见字儿。哎，那花都倒了呀，那不是供的呀，那是花倒的。啊，咱们看看怎么进去啊？这好像真进不去，我看看那个。这儿我觉得他好像真要建设成一个公园，要不然这修个这个干什么呀？这底下有点陡峭啊，这修这。对，好像没修完。万古千秋，啊不是。我看看，这也太不尊重烈士。我觉得已经够尊重了，能在这个地方修这么大个东西。哎，那花都倒了。确实啊，烈士纪念碑。烈士李洪光。上面写的什么呀？革命烈士永垂不朽啊！行，这个人是李洪光，我好像听说过。啊，萧丹峰。邓小村。苏孝忠。啊，都是东北人的这几个。